倒计，能不能离我远点啊？你到底小姐姐小哥哥啊？你在说什么呀，奇奇怪怪的。哎呀，甜的呀，你现在用小姐姐声音给我说话呗。我是小姐姐呀。我信你个鬼啊，你现在再用小哥哥的声音说一下子我听一下子。大哥，我真的是小姐姐呀，我不会用男生讲话，气死我了。你知道猪是怎么死的吗？哎呀，气死的呀。疯了呀。新年快乐呀，小悠悠！新年快乐呀，小森森！给你提前拜个早年啊，给你磕个头吧！我要给你磕个头！你们江南皮革厂过年放假了呀？浙江温州最大皮革厂江南皮革厂倒闭了，均价都是100多、200多、300多的钱包，通通20块。没有啊，那都啥时候事儿啊？我现在都换职业了。咋的了？收破烂也不去了啊？收长头发，收短头发，那是兼职。兼职，本人是一名正儿八经的饭店服务员。那要不要给你一个机会，请小仙女吃饭？客官，你想吃啥？我们有蒸羊羔、蒸熊掌、蒸鹿尾、烧花鸭、烧雏鸡、烧子鹅、卤猪、卤鸭、酱肉、腊肉、松花小肚、酱肉香肠、神井酥盆、熏鸡白肚。好了，你整的是啥呀？你都给我整饿了，我的天！职业病，职业病啊，没有收入。